眼前这座震撼而神秘的宫殿就是广西的云天宫，据说是一个神秘的台湾富商在20多年前花费30亿建造的，90%的当地人都没有进去过。这里面究竟藏着怎样的秘密？房车自驾环游中国，大家好，我是夏天。大家好，华姐。我们现在是在这个广西的玉林市啊。说起到这个玉林呢，可能它没有很知名的这种景区景点啊。对。但是我们今天来到的这里呢，是这个玉林市的云天文化城，也被称为云天宫啊。它相当于是这个玉林市的一张城市名片了。对。但是这里的门票很贵啊。就是全票是180一个人，我们在网上订的160一个人，两个人也是320了。对，就因为他的门票比较贵，听说呢90%当地人都没有进去过，都是在这个看一下。哎，对，是的，而且这个云天宫很神秘，它的这个建造者啊，至今都是个谜，里面有很多价值连城的宝贝啊，而且里面是做什么的也不知道，所以今天我们带大家一起进去看一看，走，这儿。我们把这个门票已经换上了，换了两张票，然后他赠送了一张这个导游讲解的啊，是免费的，进去找导游就可以。到游客中心那里，那个地方就有导游。我们刚刚没有看那个讲解门票上写的啊，它是有时间规定的，就是1:30的时候，它是有一次这个讲解，所以我们自己先逛一逛吧，离那儿还有近一个小时时间。这一进来就是一个很奢华的园林哈、这是假树吗？这全是真树，而且都是很名贵的树种、这是真的是吧？对，全是真的。我看了像假的样，这个树太漂亮了，我觉得待会儿带大家进去看看，这里面还有一个价值千万的树呢。所以这里面啊都是稀世珍宝。看一看这个廊亭，华姐，你看，就连这里面的锦鲤都不是一般的品种，都是很名贵的。这个水很清澈啊，很清晰的能看到这些鱼的游动。对，这个园林面积不大，但是你从它建造的这种奢华程度啊，和这里面用的这些珍贵的树啊、鱼啊，你就有那种皇家园林的那种气派。对，看这个角度是个很漂亮的角度，是不是啊？像个取景框一样，对，好漂亮，这样照的也很好。大家看我们正前方这里啊，这个像华表一样的，它上面柱子上刻的都是这个龙，这是一个石雕啊，所以这是叫龙表。对，跟北京的那个华表是不是就很像啊？看一下我们前面这一棵啊，这一棵好像是叫黑松。我们往常如果在哪个景区景点看到这样松树，基本上都是假的啊。这里是真的，朋友们，而且是很名贵的。就要到这个园林里来玩，禁止攀爬去摸这些啊。如果损坏了以后，它的罚款也是很高的。这里面的这种罗汉松、黑松都好漂亮。这里面有一棵相当金贵的树，这一棵黑松就是这个云天宫里面最贵的一棵啊，说是市场价值现在已经达到了1500万。对，这棵松树是从这个台湾阿里山移过来的。比如说一棵树就相当于一线城市一套房了。对啊，朋友们，我们这面前的这一盆啊叫恩爱夫妻树，而且这树是有近千年的树龄了。它的这个说是雌雄两棵树啊，雌树的直径是15厘米，雄树是25厘米。然后这边也有，看很醒目的铜雕啊，这就铜雕了，一只大公鸡。然后后面还有个葫芦，还有马。我们看一下，啊，它这底下是铜鼓。铜鼓呢是这个古代南方西南少数民族所用的一种这种重器乐器啊。咱们在那个广西南宁的博物馆的时候，是不是带大家也去看过这个铜鼓？广西也被称为这个铜鼓之乡啊。这个鸡好肥嘞！远处看一下，雄赳赳气昂昂。在这个楼旁边有两个这样的雕像啊，像是金马奔腾。
我们看的这个底座上面，你看这写的中国，然后这雕刻的是万里长城，对，天下第一关山海关。嗯，看看它这一圈，美洲，这边是美洲，哦，罗马，这雕刻的是那个七大洲啊，对，希腊啊，西亚，埃及，对，哎，金字塔，印度，这就是七大洲比较有名的那个有历史的那种建筑，应该是，是吧？嗯，中国的就是万里长城山海关。哇，这里正在修剪这棵树啊。你好，这树是大概多久修剪一次啊？一年一次啊？这得一点一点拔。对，它是一点一点拔。你看，包括还有这个松针。嗯，这一棵树修整下来大概要多长时间？大概半个月。半个月？一个人。一个人？嗯，哦，也是一个细活。真的是。云天文化城，简称云天宫，景区占地面积70亩，主体建筑为21层，相当于普通楼层的36层高度，总高为108米，建筑面积为15万平方米，曾是我国单体建筑面积最大的文化建筑，也被称为广西版的小布达拉宫。云天文化城是在1993年举办的奠基典礼，2003年元旦的时候试业，目前有30年的一个历史了。93年建的。嗯，台湾阿里山的块木它分为两种，分为红块跟扁柏。我们这是一个扁柏树身。那接下来大家将小心台阶，我们将往继续往上游览。块木，超过1000年以上的就称为神木，然后这个呢有2000年。前面的这栋称为统一馆，共有9层。等一下我们大家会到前面的这栋同一馆的每一层展厅去参观游览的。那接下来我们大家先来观赏到的是一个天然奇木馆，抬头欣赏上面的大吊顶，雕刻的是中国历史上最早的一部文献尚书。这是3000年的。对，桌子有3000年，而且是没有加工的，有7米长8根厚的一个。哇，这一个桌子3000年。景区内奇珍异宝非常名贵，精雕细琢堪称一绝。天然奇木馆里的木雕材料全部都是台湾阿里山上1000年到3500年树林的神木块木。二楼东厅玉石陶瓷馆展示中国5000年文化积累下来的传统工艺雕饰品，典藏有各类精美玉器，红水晶、青田玉、和田玉等等。西厅台湾文化馆介绍台湾历史文化及地貌，并有各类木造模型重现台湾古建筑风貌。我们来到3楼，这是一个新馆文博馆，这里每一个物件都带着无穷无尽的故事。如果说历史是一本书，那么文博馆就是这书中精彩的一页。4楼西厅木雕艺术馆展示的玲珑剔透、结构精美、巧夺天工的木雕工艺作品，使用的世界名贵木种有台湾块木、紫檀、黄花梨、萧楠木等等。啊，这个雕刻的是封神榜。啊，封神榜。哇，天哪，天兵天将。姜太公姜子牙，啊，雕刻上宫姜太公。下面呢是雷震子啊，他是带着翅膀的，非常明显的。这个。对，在雷震子下面那个罐那里的是龟丞相。大家其实在封神榜里面经常看到的那种。哇，这个得多雕多久啊？这个是团队雕了3-5年的时间。3-5年团队雕还是3-5年？这个是封神榜三教大会万山阵。是不是木雕的？是木雕 的，对，一整块檀香雕的。檀香雕的哈。当铺的味道是属于呛鼻的，这种是属于这味道好香啊！对，我们今天逛的它这个木质厅里面全都是这个木香味儿，没想到这木头还能这么香。对，这个是块木。2000到3000年的这个，味道好香啊！整个厅都充满了这种木香味儿，比香水的味道还要浓。4楼东厅是台湾民俗节庆馆，呈现了丰富多元的传统民间民俗庆典，以各类庙会、教堂造型为主景，展示出舞龙、舞狮、乐器、义阵等各类文物。我们现在头上大家能看到吗？
这是一条龙尾啊。刚刚听导游说，我们是从龙头逛到了龙尾，预示着这一年从头顺到尾。刚好新的一年是龙年，在这里祝大家龙年从年头顺到年尾。我们现在就来到这个大佛这里了。嗯，密度高。佛里面是空心钢骨的结构，它外部是有铜片拼装焊接成的。焊好了之后呢，还涂了一层金漆在外面。金漆还涂了一层。但是呢，这个金漆是金色的油漆啊，它并不是混了金的。这是它的背面啊。就光它的这个底座，莲花底座，就有四米多高。嗯。嗯。看这可以一层一层上去，可以，可能。可以走到佛头那里。这边有最佳的观察角度，我们带大家进来。坐像高30米，重约500多吨，用的是1000多片的铜片拼装焊接而成，耗时5年，是我们云天最大的一件铜艺术品。我们现在往楼上走啊，然后去看一下，就是跟这个佛像差不多平行的地方。嗯。哦，这里面的建筑真的是，你看到每一处的细节雕的都非常精致。哇，我们上来了，爬了好几层感觉。啊，这个是东南亚最大的佛了，而且是世界上在室内里面最大的佛像啊。哦，看这顶上雕的多漂亮。对啊。哦，站在这佛跟前还是很震撼的啊。嗯。弥勒佛，我们从这里都可以看到这个玉林寺，哎，视野还是很高的。对，对面那里就是江南公园，然后这一条是南流江。对，啊，刚导游说这个是他们玉林寺的母亲河。啊，看这里，我们可以从高处看这个园林，嗯，很漂亮啊。对，你看这个园林的造型。这个水池子也是一条龙，对，从高处看，嗯，前面咱们走的时候我还想着啊，看，这边也是一条龙，嗯。说这个用石头雕的龙，这整个这里面有108条。嗯，这里边的龙太多了，千姿百态。对，因为这个咱们中华民族的图腾啊，就是龙凤。对。刚刚跟导游啊，我们也问了一下网上现在就是疑惑很大的神秘的地方，比如说这建造这个地方的老板到底是什么样的人，说这个老板呢是个台商啊，是个福建人，嗯，是因为92年的时候玉林市招商引资，然后把他招进来，在这里建了这个云天文化城啊。对，其实并没有说网上说的那么传奇和神秘啊。嗯，他打造这个呢主要是做了一个文化旅游主题的这么一个像宫殿似的一个地方啊。对，现在终于揭晓了这个神秘之处了。嗯，这里为什么又被称为云天宫啊？据说当年就是建造这个地方的时候就往下打那个基石嘛，打到几十米深的时候突然发现打不动了，后来就请来专家在这勘测啊，发现就在这整个这个建筑底下是一整块的那个花岗岩石，形状像云朵一样，也就相当于现在咱们看到的这一大片啊，整个建筑是建在一整块就是完整的这种花岗岩石上面，而且那个像云朵的形状嘛，嗯，所以这个像宫殿一样就被称为云天宫。对，还是哎觉得也蛮神奇啊。嗯，就它这个建筑下面居然有那么大一块巨型的花岗岩石。是，朋友们，我们这里面呢就整个参观完了。嗯，特别是这个楼里面啊，确实是价值连城的宝物都有，所以对于喜欢这些木雕啊，还石雕啊，包括瓷器、玉石的，朋友们可以来这看看。虽说门票贵，但是也真的值得。对，进来看一看，确实开眼界了。嗯，好了，朋友们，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喜欢的朋友帮忙点赞、关注、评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